好的方法可能是游泳。那你怎么过敏？最好的方法可能是游泳。游泳是吗？然后你现在才2、3年级嘛，你游2、3年之后就是效果很好了。OK， 那好。它多数是对冷热的刺激，对，冷热特别敏感。对。冷热敏感呢，它就这个气道，尤其对冷刺激敏感。每一个季节交替的时候，它就会出事。这个时候呢，就是说它的气道，包括鼻子，还有一个气道，有的会有喘，会咳。对这个冷刺激的耐受，你要提高它的耐受。那提高它的耐受，最好的办法，第一个冷水敷面。冷水敷面一般洗脸就是冷水洗吧，包括冬天都要用冷水洗，冷水洗脸。然后呢，就游泳有什么好处呢？游泳呢本身它是一个舒展型的一个运动，它对这个呼吸道，你对这个水啊冷水的这个耐受会逐渐增强。同时呢，它的肺活量和体格发育也会增强，它就整体的会提高它的一个。